一直以来，美国喜欢在谈判前搞动作，恐吓、施压对手，凭空制造谈判的筹码。近日，中美高层再次展开会晤前，美军又搞了什么动作？10月6号，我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宣布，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将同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在瑞士苏黎世举行会晤。在这之前，美国贸易代表戴琪首次发表拜登政府对华贸易政策讲话，表态美方无意激化与中国贸易紧张局势，将与中方就经贸问题进行坦率对话，很可能就是这次高层会晤的重点。一方面，美国释放善意；另一方面，美军展开军事施压。首先，美国纠集6国出动17艘水面舰艇，包括3艘航母现身中国周边演习。此外，在5号，美国国务院官网时隔4年首次公布美国储存的核弹头数量，截至到9月30号，包括现役和非现役装备在内，美国总共拥有3750枚核弹头。声明还强调，从1994年至2020年，美国共拆除11683枚核弹头，而自1991年9月30号以来，美国的非战略性核武器数量下降超90%。虽然美国试图强调其大规模减少核弹，但是就基数来说，美国核弹数量仍然惊人，也是进行最多次核实验、唯一在战争期间部署核武器的国家。至于这个数字的真实性，还存在疑问。而在2020年7月，中国外交部军控司司长傅聪曾援引瑞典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及美国科学家联盟等知名智库数据显示，美国目前有5800枚核弹，相当于中国核弹数量20倍。然而，美国却多次指责中国核扩建，多次炒作中国扩建核发射井，搞这种贼喊捉贼的把戏。虽然美国一直和中俄谈核军控，但美国却多次把庞大的核武库当成炫耀和讹诈的资本。在前不久，美国、英国、澳大利亚3国组建新的印太安全联盟，重点在美英还帮助澳大利亚研制核潜艇，明目张胆地搞核扩散。实际上，很多人不相信会发生核战，因为核战意味着互相毁灭，但美国却一直把这当成预案。比如美国总统的核手提箱、发展低当量战术核弹、降低核战门槛，都说明美国从来都热衷于核战。在前段时间，美国核力量重要负责人、美国战略司令部司令查尔斯·理查德曾发出警告，与中俄爆发核战争存在真实可能。前不久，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也发出警告称，世界处于被核武器摧毁的边缘，中美关系已经完全功能性失调，应该避免2个核大国的冲突。当美国在常规战争中不再占据绝对优势，为了保住霸权，美国可能会上演最后的疯狂。核将是美国最优项，对此我们必须做好最坏打算。近期来，美国害怕中俄2国对自己在国际上的地位产生影响，威胁到自己在全球霸权的滥用，因此就想方设法对中俄2国的发展进行干扰，想要遏制中俄的发展。但是态度向来都很强硬的俄罗斯可不会惯着美国。据相关消息报道，近日，美国知名共和党参议员卢比奥在公开的一封信中披露，美国多名有重大影响力的参议员已经联名向美国总统拜登致信，建议拜登威胁俄罗斯对驻俄大使馆进行扩员。如果俄罗斯政府方面不同意，美国就将其300名俄罗斯外交官一并进行驱逐出境。有相关分析人士认为，如今中俄2国在国际上的地位逐渐上升，伴随而来的是美国的打压和针对越发频繁。但其实这对美国来说并不是一个很好的解决方式，他们妄想着在各个领域来挤压中俄，迫使中俄2国屈从于美国的霸权。这其实也是美国一直以来惯用的老套路。2战以后，美国凭借自己在军工业的优势，实力迅速扩张，成为了世界超级大国，开始称霸全球。而在这样的背景下，只要出现美国看不顺眼的国家，他们就会使用霸权来对其打压，迫使这些国家屈从于美国。但是如今美国还想要这样的方式来让中俄屈从于美国的话，那就是在异想天开了。因为随着世界各国的逐步发展，那个美国可以呼风唤雨的时代已经不存在了。现在中俄2国的实力在全球都有显著的影响力，因此美国想着让中俄来顺从于他们的霸权，那是万万不可能的。所以拜登政府对中俄的打压和针对，对美国来说根本没有任何好处可循。相反，只有跟中俄2国合作共赢才是正确的强国之路。而面对美国参议员的建议，俄罗斯外交部也有了回应。俄罗斯外交部认为，美国参议员这样的建议是很危险的，而且俄罗斯在华盛顿总共的外交官员也没有300人。
如果美国执意要做出这样的选择，那他们必将对此付出代价。换而言之，这是在逼俄罗斯关闭所有的美国驻俄大使馆。他们应该明白这样做会承担什么责任。总之，美国想要跟中俄两国作对，那对美国的危害是相当严重的。如今，美国的种种迹象都表明，他们是在逼中俄联手。如果真到了那个时候，就像之前美国高官所言，他们只会把美军推向地狱。近些年来，澳大利亚的对华姿态有了十分明显的转变。按照道理来说，澳大利亚应该死死抓住中国这个金主，毕竟想要在全球找到第二个跟中国一样庞大且稳定的市场，难如登天。但是澳大利亚却偏偏当起了双面人的角色，他们一边跟随美国战略大力对华叫嚣，一边又希望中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继续同澳大利亚进行贸易往来。分析人士指出，这样的做法同美国一样，是对华双面下注。但是毫无疑问，这样的双面做法，中国不会接受，因为他们的挑衅做法已经严重触及到了中方的底线。以最近的英美澳三边安全协议为例，在外界看来，这是一个明显冲着中国来的组织。更加令人警惕的是，在这一协议框架以下，美英决定帮助澳大利亚建造核潜艇，未来南太平洋地区将会新增8艘核潜艇。想都不用想，美英澳将核潜艇部署在南太平洋地区是为了什么？不同于英美两个域外国家，澳大利亚作为域内国家，竟然还如此跟随美国破坏地区稳定，这样的行为简直无法容忍。结合这几年澳大利亚的行为来看，不少业内人士认为，澳大利亚对华叫嚣已经打光了所有的牌，而下场是澳大利亚失去了来自中国的大量投资，失去了中国5G技术的支持。值得注意的是，针对澳大利亚这种吃中国饭砸中国锅的做法，国外网友似乎也看不下去了，因此这才有了中国是否攻击澳大利亚本土的疑问。其中呼声最高的观点认为，中国并不会同澳大利亚开战，究竟他们给出的理由是什么呢？有网友认为，中国根本不屑于同澳大利亚开战，因为其甚至连一个二流国家都算不上。还有人认为，中国打击澳大利亚最好的策略是使用软实力和经济战，其他的都是烟雾弹。实际上，这样的观点也是最切合中国的发展战略和对外战略。在国家层面的战略上，中国并不是一个好战的国家，相反，我国十分崇尚和平。但这也并不意味着中国面对挑衅只会选择忍受和解，毕竟除了最直接的战争手段以外，中国要打压教训澳大利亚还有很多办法，单单是使用经济手段就已经让澳大利亚惨不忍睹了，更何况现在澳大利亚手里已经没有子弹了，中国想怎么教训就怎么教训。国际局势向来是牵一发而动全身，很多时候一个举动单独来看意义并不明显，只有足够多的线索才能够让大家更加清晰明了地看清这盘全球大棋。而最近台海这一块的浑水就异常频繁啊。就目前已知消息而言，美国在亚太放下了3颗雷，想继续吊着岛内，尽可能的在亚太搅出更多的浑水，好让美国能更轻松的摸鱼。所以第一个雷，3艘航母6个国家的联合军演，地点也正正好好的就在台海地区。这不仅仅是美国在强调自己有盟友，同时也是为了安抚岛内。第二个雷就是继续增加美国在亚太的军事实力，把自己被誉为最强驱逐舰的拉尔夫约翰逊号给派来了亚太。第三个雷，时隔近4年首次主动公布自己核弹数据，这不仅对于台当局是一针强心剂，代表美国还会继续在亚太搞事，同时也是安抚美国自己，咱不慌。毕竟最近在台海频繁亮剑，屡次巡台破纪录，最高1天之内有56架次军机进入台岛上空，甚至光是进入10月份的4天时间之内，军机巡台次数就已经达到了上百架次。这是什么意思？不仅美国懂，台当局同样也懂，凡事不要过线，过了线，那么结果必将是无法承受之痛。值得一提的是，有人作死地认为这可能只是一场作秀，然而事实真是如此吗？这可不见得，不然台当局也不会连夜撰文卖惨，表示解放军军机天天飞，越飞越多，以至于岛内害怕极了，快要过不下去了，希望美国这些盟友快来帮帮忙，不然这一场闹事就白干了。不过文章内容虽然没有这么直白，但是大致上意思就是如此，就怕哪天一觉醒来，头顶的天就变了，所以才会想要提醒美国不搞事，自己要撑不住了。然而美国真的能帮忙吗？虽然说美国确实在亚太放了雷，但也就表达一个美国永不服输的概念而已，其实并没有什么用处。毕竟因为美国国内的动乱，各路盟友早已开始疏远美国，甚至就算是美国许诺好处拉回来的，也都小心思不断。所以美国不仅自顾不暇，还急需求助中国，又哪来的心思给帮助？所以岛内只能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卖惨也只能卖个笑话而已。甚至文章在发出来后，直接就遭到了群嘲，岛内网友直接表示睁眼说瞎话，绿色技能+1。还有网友表示，只要到时候不被美国当成弃子，就阿弥陀佛了。
不得不说，希望岛内当局清醒一点吧，好日子不过非要抓着美国那艘将沉的破船。